200
是美国革命真正的开端。真正的导火线不是自由，而是税金。
超越那个时代的理想。这个理想后来成为废奴运动、妇女参政运动。国正式承认美国，并提供军队、武器、资金以及海军支援。这成
普通农民真的赢了吗？这是一个更难回答的问题。很多普通殖民者确实支持革命。但现代历史研究也开始看到另一面，他们同时也是18世纪社会中的富裕阶层。
奴隶制度仍然延续，原住民族失去家园，以及那些没有被写进教科书